来一把小法师，我失了小法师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我闻到死亡的气息了。笑得不错呀，为什么这个笑声这么浅呢？全军出击。嗯，我看住你一下。嗯，打个眼来。我靠你！啊，那吃的菠萝蜜被我吐出去了。我靠你！我靠你！我不上去。我靠你！我得笑啊，这小法师我发现得笑。抠你！抠你！哇哦！哇哦！抠你！抠你！打吧妞，打！抠一下！哈哈！炮车，我会脱掉你的灵魂。哎，魔法他在召唤我，螳螂去中了。再见。我闻到死亡的气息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抠你！一打吧溜。抠你！好了，我们的这个法强跟女神之泪攒的也差不多了，回家了。剑姬不会 Q W 呢吗？那他要是会 Q W 呢，我们也没办法，这就得看他自己了。我来个反甲，我来个反甲，我也来个反甲。嗨呀，我来个小法师右法。我们加入他。没了，人怎么没了呢？
不是说现学现用。那你打，你说你打剑姬儿，你能出反甲不？还能减伤，对不对？还能减治疗。打个维恩，没什么好处的。一打不溜，打，坑一下。打不溜，打，坑一下，平 A， 平 A， 平 A， 坑大。哎呀，哎，咋，哎，别扣，扣一下。抽一下，致命点也接平 A。是打皮了。我个人感觉这剑姬啊，很有可能会从我们屁股后的这边出来，啊，因为他已经很久都没出来了，出来了啊，平 A， 嘿，他不会 Q W 呢，那你还玩个屁呀？等会儿啊，我想想我付什么，我先付一滴血。他疯了，看到没？给我 A 死！闻到死亡的气息了！嗯？来个这个吧，我想直接来个美甲窃魂卷，你们有意见没？没意见吧？人没了，对了，我出个什么神话，这是一个问题啊。我能看见你内心的恐惧，
永霜啊 ，Q 一下，一打半溜，打 ，Q 一下，打 ，Q 一下，一下 ，Q 一下，打一下。我的格好像不够了，美甲窃魂卷，法穿猫子，大天使，加一个板甲。够了，格不够了。咦，打半了扣，全空了。别错了哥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我有罪呀、啊、我。我不出神话了。错哪儿了传第一波 buff， 而且是520，爱你们，主要是为了你们。杀音书卖了，为什么？哇！因为杀音书是我们的移动速度装备啊。为了杀人时候的移动速度装备，闻到死亡的气息了，我会吞掉你的灵魂。哎，你不会觉得你能打得过我吧，小伙子？啊？你真是的，你杀我一回算了呗，是不是？咱俩好聚好散啊！你还要杀我？你是觉得你能打得赢我是吧，兄弟？有红没有？回家了。来个王者的板甲，反甲可以卖。我们现在457移动速度，框住打破了扣，哎，哈哈哈哈哈，因为框住打破了扣。哎，两层美甲窃魂卷，
我感觉我已经能在他们家就是五个人面前为所欲为了。好的，我就不脏了，打吧就打，都啊死了，继续拆呀。我可以一直在中路不走，你们信不？你可能不信。我可以一直待在中路不走。什么东西把我吹起来了？哎呀，美甲窃魂院没了呀！漂亮，给我杀！哇，漂亮！哎呦我，确实是行啊！把那凡家给他卖了，不要了。这下走了啊、嗯，走了。我们的主要目的是为了让刀锋拿到这个五杀。我都没看见那亚索吹风了。我如果不被亚索吹啊，是不可能有人能进得了我身儿的。就亚索和剑尖，只能剑尖和亚索进我身儿，其他人进不了我身儿。那卡莎近身都没伤害。一个没动，嗯，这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啊，这都哪里来的人呢？我靠，五个人！哎呦天哪！在这锤石插眼的附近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呢？这我没想到。这确实有点让人接受不了。人有点多呀，怎么就带节奏了呢？那刀锋跟那谁黄子他妈自己死的，跟我们有啥关系？咱也没带他们，别老往我身上赖啊！从现在开始，我将不死一次。因为我生气了。我都不上去先手了，先手的任务交给俺们家这日女儿。
基地爆炸了。